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我看到那个还是一个柱子上面啊，站了一个人呢、站了一个人，仔细看看像我自己啊，站了一个人，站了一个人，仔细看看大神呐、大神好像好久没见到了，好像好久没有出现了，但呢从以前不一样的呢，天上新出现了好多那个智能飞行物，这讲是未来，新出现了好多智能飞行物，在空中啊，巡逻啊，或者是为我们做我们的强大后盾啊，所以后来我们自己在这边后续管理上，大神不出现，我们也能非常容易的管理因为前面打好了基础了，看到的是这个看到这个景象，同前面差不多嘛，还是原来的一样的事情，基本上是好，好，